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娜娜 Yoga。拿一块瑜伽针或是抱枕放于臀的下方，双膝弯曲，小腿分开向两边，臀坠砖面，大腿并在一起，膝盖、脚背平铺垫面，掌心放松于大腿，闭上双眼，面部表情放松，上肩放松。鼻腔深吸，缓呼。会先练习四字功，不废气。双手放松，来到身体两侧，鼻腔深深吸，手臂来到头顶，食指交叉，掌根翻转，推天空。呼的时候发嘶字音，完全呼空，腹内所有气息。掌根努力地推，腹内所有气息跟随嘶字发音呼出体外。呼空之后，手臂放松，回到身体两侧，整理呼气一次，继续第二组。鼻腔深吸，手臂来到头顶，食指交叉，掌根翻转，推天空。腋窝打开，肋骨打开，侧腰上提。呼气发嘶字音，感受在呼的时候，腹内脏微微的内收，呼空所有气息。呼完之后，手臂放松，回到臀的两侧。好，继续最后一次吸气，吸饱满，手臂往天空推，手肘拉直，腋窝打开，臀坐于砖块。呼气发嘶字音，边呼边发嘶字音。当您呼完的时候，保持屏息，并且提骨道，感受你的身体，你的内脏。呼完所有的气息，手臂落回身体两侧。好，现在用双鼻孔深吸，缓呼，感受你的身体，你的气息。缓慢睁开双眼，吸气，手臂侧平举，呼气，手臂扭转。右后方带动我们的肩膀、胸廓、骨盆保持不变。吸气，收回头颈，手臂回到两边侧平举。呼气，扭转左后方，左手点臀后侧，右手放于左膝盖。闭上眼睛，深吸，缓呼气。吸气，收回来，呼气，手臂落回身体两侧，臀部拎高，取出砖块，调整双腿，保持你的臀继续坐于脚跟，双膝微微的分开，金刚跪姿。完成你的左侧手臂的练习。左手掌心大于及大拇指的位置找到觉知，反手掌推压地板，手指指向膝关节，手肘肘窝往前推，肩膀往后退，腹部内收，背部延展，闭上眼睛，反手掌根去启动，刺激到左手臂的能量层，去疏通唤醒，刺激到左侧手臂的肺经循行线路，把觉知重点放在左手掌心大于及大拇指的位置。好，吸气，缓慢的收回来，感受你的左侧手臂、右手臂的不同。吸气，掌心继续往前压实地面，勾脚趾，收腹起臀，来到下犬。
调整双脚往前半个脚掌，缩短掌根与脚趾的距离。腹内收，腿后侧伸展，大臂外旋眼离耳朵。感受你的左手推，右手缓慢地离开，向后抓右脚脚踝或是小腿，把重心放在左侧手臂，左侧侧腰。可以的话，尝试拎高左脚脚趾，伸展左腿停在空中，平衡你的右腿与左手掌根。可以旋转右脚前脚掌向外半步，更好稳定你的身体，保持顺畅的呼吸。腹部内骨微微回收，颈椎后侧放松。呼气，左脚落回，右手收回，弯曲左膝向前踩，调整双腿距离一个腿长，骨盆中正，双手手指点于左脚两侧，吸气，背部延伸拉长。呼气，左手反手来到后背，稳定双腿，右手来到后背，右上左下牛面手势。再继续呼气，深入前屈，左肩寻找左膝盖或是左腿，身体俯身往左腿的内侧，继续让你的左侧肋骨回收，左腹股沟的位置往后往上提，感受到左髋的能力，右髋往内旋。好，吸气收回，呼气手臂放松，回到左脚的两侧，掌心压实，左腿向后侧倒下去。下面会有一个转向，注意我们的身体，左臂保持不变，双膝弯曲，往右侧的方向转，右手离开，慢慢的转动腹腔，面颊向天空，调整你的左手掌心，依次努力的推地板，让你的左膝、左肩保持一条直线，右肩手臂放松，放于身体的旁边，闭上眼睛，把觉知能量层来到左侧手臂、左侧肩膀以及胸廓。深吸，缓呼。这个练习对手肘、肩膀的刺激会非常强烈，练习的过程一定要小心，注意安全。退出的时候要缓慢一些，右手掌心推，臀部挪到垫子中间，双脚踩，再继续翻身，右手带起身体，转过身体，回到下犬。感受你的左侧、右侧手臂，呼气屈膝跪，重心往前，俯卧下来，手臂放松，后颈、后背放松，左臂继续横向打开，手指齐平，我们的额头，右手掌心放在右侧胸廓的地面，吸气，背部延伸，呼气，右手推，翻转你的身体，弯曲双膝，臀挪向垫子中间，脚心踩，膝盖指向天空。吸气，右臂抬，呼气，右手打开向后抓，左手手指或是虎口。在这里，我们的左肩、左侧手臂保持不变，延伸即可。用你的右手、右肩打开向后抓，抓不住的话，可以把你的右手放在后背后腰即可。双侧臀部努力的找地板。
头颈自然的后仰，深吸缓呼，继续刺激能量层，依然停在左侧。今天的练习会先从左侧开始，练完之后可以先去做左右的对比。吸气，右臂收，呼气，蹬直双腿，退出体式，左肩、左臂放松，前额落地放松。好，继续完成左肩的练习，弯曲左侧手肘，左手手指指向头顶，大小臂90度弯曲，肘关节平行我们的颈部中间，右手继续放于胸廓。好，翻转身体面向右侧手臂，弯曲双膝，双膝来到90度。第一步可以停在这里，感受左侧腋窝、胸廓。可以继续的话，右手帮忙拉右脚，踩在左大腿前侧，右手掌心推右膝盖的内侧，完成更强烈、刺激更深入的疏通练习。闭上眼睛，深吸气，缓呼气。感受你的整个左侧手臂的伸展，仿佛手臂的毛孔、胸廓的毛孔也在跟随练习，保持呼吸。好，吸气，右臂落，右腿回到左腿的上方，再慢慢的退出来，双臂弯曲，前额放于小臂，放松身体、手臂。好，收回掌心，回到肋骨的两侧压地面，慢慢的抬头颈，手臂再推抬胸廓，再推抬腹腔，停在手势，手臂再推屈膝跪，来到第二个金刚跪姿，掌心大于大腿，闭上眼睛，去感受刚刚练习完的左侧手臂与你的右侧手臂胸廓的不同。整理好呼吸，我们要准备完成右侧反侧的镜面练习。好，意识收回，准备好翻转我们的右手掌心，整个右手掌心、掌根指尖压实地面，手指指向膝盖，肘窝往前，肩头往后，腹内收，背延伸。闭上眼睛，掌根努力的去推，把重量意识来到大拇指以及大鱼际的地方。好，吸气，收回，呼气，掌心落回到右膝盖。整理呼吸，双手掌心继续往前，掌心压实地面，勾脚趾，收腹部，拎臀，下犬。脚心往前踩半个脚掌，把重心意识给到你的右手掌心、右臂、右肩。可以的话，尝试左手掌心离开，手指点地。如果你非常稳定，继续左手向后抓，左脚脚踝，
右大臂外旋，向后，左肩继续向前，尽量保持双肩的平衡。左脚脚趾外转打开一点，重心调整来到右手掌心以及左脚，抬高你的右腿停在空中，保持平衡稳定，保持你的右手大鱼及大拇指的觉知力量，呼吸顺畅，没有憋气紧张，在放松的时候去找到空间。呼气，落下右脚，收回左臂，整理气息一次，弯曲右腿向前踩，调整双脚距离，右脚脚趾向前，左脚内旋，吸背延伸，双手指尖点于右脚两侧。呼气，可以加深的话，右手反手来到后背，左手在上抓住右手手指，双手牛面手来到后背停留，边呼气，身体重心边往下，在右腿的内侧，闭上眼睛，腹内收，背延伸，右侧腿的腹股沟往后推，左侧大腿往前，左髋往内旋。吸气，收回意识，呼气，手臂分开，放松，落回右脚两侧，手臂支撑，退右腿向后下去。这里又会是一个旋转的练习，继续保持你的右手掌根推地不变，弯曲双膝盖，身体往左侧手臂的方向转动，面颊、胸廓转向天空，调整你的臀挪向垫子中间，尽量让右膝盖、右手肘、右肩头在一条直线，左肩、左侧手臂放松，闭上眼睛。完成右侧肩头、手肘掌根的伸展练习。依然，这个体式对于肩膀、手肘的刺激会比较大。如果你感受到压力很大，可以把你的臀往右手掌根的方向挪动一些。好，准备退出，吸气，臀收回垫子中间，左手拎高，带动身体翻转回到下犬。呼气，屈膝跪地，身体缓慢的俯卧向下，完成右臂外展的打开。右臂打横平行肩头或是你的后脑勺，左手掌心在胸口推，翻转身体仰卧天空，双腿弯曲，吸气，左臂向后，呼气，左手抓到右手虎口或是手腕，头颈自然的后仰，闭上双眼。在这里需要注意我们的整个右臂压地面保持不变，双膝转动指向天空，肩膀伸展打开，腹内收，呼吸顺畅，
没有紧张与挣扎。边呼气，边把身体的紧张、压力释放出来。好，吸气，左臂收回，来到胸口，伸直双腿，调整呼吸一次。整理气息，完成屈臂练习。屈右手肘大小臂90度，右手手指往前，头顶的方向延伸，贴实地面，左手掌心推在胸廓的地面。呼气，翻转身体往左边弯曲双膝，在这里双腿的弯曲角度是尽量90度的，腹部微微的内收。好，第一步可以停在这里。那选择第二步的话，左手掌心帮忙抓左脚踝，踩右大腿前侧，左手掌心推左膝的内侧，感受加深刺激到你的右侧大臂、右侧腋窝、胸廓的延伸。闭眼深呼吸放松，继续在放松的过程找到身体更多的可能以及空间。好，吸气推出，呼气，左手掌心回到地板，双膝弯曲，停在原地。调整身体，双小臂弯曲，前额放于小臂，肩膀后背完全放松。掌心收回，抬头颈，推起后脑勺，头颈、胸廓、腹部来到手势。感受你的掌根手臂，之后屈膝折叠，臀部坐回脚跟，调整身体金刚跪姿，闭眼感受你的左右肩膀、手臂、胸腔，感受你的呼吸。好，继续下面的练习。吸气，手臂从两侧来到头顶，食指交叉，掌根往天空推，腋窝打开。呼气，收腹弓着后背，掌根往前，手臂平行地面，眼睛看向肚脐，把后背后腰撑饱满。吸气，继续手臂掌根往上拉直，眼睛看向前方。呼气，收腹弓，后背低头颈，眼睛看向肚脐。吸气，手臂往上，吸气吸饱满，感受到你的呼吸越来越顺畅。呼气呼空，边呼掉你的气息，边让腹内收，推腰椎，后背拱高。吸气，手臂再继续向上，脊背拎直。呼气，手臂缓慢地分开，掌心向前，手臂伸直，再继续呼屈手肘往下拉 W 手位。吸气，手臂向上伸直，动态几次。
呼气，配合你的肩膀、手肘。吸气，手肘打直向上伸展。呼气，屈手肘，手肘拉到肋骨的旁边，掌心继续向前。调整呼吸的通道，继续吸气向上，呼气，屈手肘往下。吸气向上，呼气，手臂缓慢滑落到身体两边，掌心回到大腿，闭眼感受你的呼吸，感受你的气息是否更加的顺畅与放松。之后掌心往前，前额落地，腹部压向大腿，背部拉长，婴儿式。好，继续重心往前，屈手肘，手肘垂直肩头的下方，小臂掌心贴地面，微收腹部，颈部后背延伸，双腿脚背放松，闭上眼睛，停在狮身人面式。感受你的脖子两侧继续拉长，胸廓打开，肩膀放松，呼吸放松。在呼吸身体放松的过程，继续感受身体内在的空间。好，呼气，完全的放松，屈手肘，前额落于小臂，调整呼吸。好，吸气，抬头颈，双手来到臀的两侧，掌心向下压地面，吸，抬头颈，抬双小腿，弯曲双膝，脚跟贴在一起。大拇指大鱼际继续往下推地，让你的大腿离开地板，后背微微的一点力量，让胸口抬高。可以的话，掌心离开向后，抓到脚踝或是小腿，悬肩膀打开更多，把整个前侧胸廓的位置去舒展，腹部压向地面，按摩到腹内脏器官，更好刺激到我们的身体、肩膀、后背。好，吸气，落回双回手臂，前额放松，回地板。下面手臂帮忙将身体翻转回到仰卧位。仰卧好之后，弯曲双膝，脚心踩地面，双腿分开，与髋同宽。吸气，背部延伸，手臂伸向头顶。呼气，收腹拎臀，臀部后腰后背离开地面，停在桥式。后脑勺、肩膀努力的推地，把臀部再拎高，髋前侧展开，大腿往内旋，停在空中。呼气，后腰后背臀逐节落回地面，整理呼吸一次，完成第二组练习。呼气，卷动后腰后背顶高，腹前侧拉长，髋关节前侧打开，大腿内侧继续发力，双脚踩稳。呼气，后腰后背臀落回来。好，
好，双脚脚心离开，大腿拉向腹部，双手向前环抱小腿，腰背拉长，抬头颈，下巴寻找膝盖关节，肩膀放松，呼气，头颈落，手臂落回，伸直左膝，右腿弯曲，左手帮忙让你的右膝放于左大腿外侧，转头颈看向右侧手臂，右手手臂伸直，扭转放松。吸气，收回右膝，弯曲左腿，右手抱在左膝外侧，倒向右大腿方向，转头颈看向左臂，反侧扭转。吸气，收回来，好，掌心收回到身体两侧，向天空，双脚向外打开，感受你的休息树挺尸式，再去感受你的呼吸，感受今天的练习，你的手指，特别是大拇指、掌心、肘窝、肩膀、胸廓，乃至你的呼吸，以及内在的意识能量是否有得到提高，以及身心的放松。可以选择继续休息，那我们也可以坐姿起身。好，今天的练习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 Namaste。